气象啊。呢把聲有啲熟喎，再嚟聽到 friend 嚟，我都會懷疑。你講唔講得㗎？死啦！你講得㗎？出咗街㗎啦！我都會懷疑，究竟佢點解會又出現？原來這位學員外形還不錯，導演為收視率便大開綠燈，要他再來一次。但陳奕迅仍覺得他實力不足，誰料節目組還不停催促他趕緊轉身。即真係會咁諗就，真係冇撳到。但係佢咧，個導演係有叫我同那英話。按一下，按一下。喜剧大师陈佩斯更是一眼就看出了导演的花花肠子。停，噗一转过来的来劲，我觉得他们对于他们的表演提高特有好处。对于这些人啊，评委表演真好。此后，《好声音》口碑不断下滑，即使请来了刘德华撑腰，也就不回观众了。只能说节目组的确埋没了不少有实力的好歌手。